目前，解放军第三代主战坦克99式已经发展到较高水平，开始大量装备各类部队。可以肯定，解放军主战坦克从第一代的59式到第二代的88式都走过了不平凡的路。由于59式主战坦克大家比较熟悉，我们就主要研究一下中国第二代主战坦克的那些过往。中国陆军曾大量装备59坦克，中国第二代主战坦克的研发始于1970年代末，当时的617工厂、616工厂、477工厂以及201研究所四家单位共同负责研发。1980年代，中国成功引进一批西方技术，第二代主战坦克的研发进展也走上了快车道，顺利推出了80式、79式主战坦克。80式、79式主战坦克80式主战坦克采用了中国新一代坦克履带系统，德国设计的730马力柴油发动机，英国研制的激光测距仪，从奥地利引进授权生产的北约标准105毫米火炮。1988年80式主战坦克的进一步升级版本，88式坦克配发给解放军陆军部队。88式坦克当年换装的场面非常宏大，部队派出人员到厂家学习，进行严格的接装训练。原来部队装备的59式中型坦克，也有一部分战备车转隶到负责坦克装甲车辆教学的院校，以及一些还装备 T-34 坦克的部队，继续发挥着重要的作用。96式主战坦克、88式坦克与中国其他坦克，比如59式或69式轻型坦克区别巨大，后来又衍生出很多不同版本，如89式坦克歼击车等。88式坦克于1995年停产。在认真分析1991年的海湾战争之后，解放军意识到需要更先进的与西方同级坦克的主战坦克。1995年，中国北方工业公司推出了85-II 型坦克测试车，其搭载一台1000马力的柴油发动机，配备反应装甲。经过进一步升级，这种坦克于1997年加入解放军服役，并被命名为96式主战坦克。96式主战坦克的产量远大于第二代主战坦克88坦克，中国陆军也从此开始了第三代坦克的研发之路。99式坦克也已经发展出99A 改进型，欢迎订阅君临天下查看。